20岁的我，痘痘、敏敏、妆和滤镜都盖不住。现在30岁，我才护肤养成极小翻车。超级适合25+女生的 CPR 护肤法，赶紧码住。干敏就是这种油，味道牢牢锁住，油油油带走废旧角质，顺带又赶走黑头白头，比洗面奶香。如何速度快？肤感在我用过的七种油当中前二，在脸上是完全不闷痘的。每天早晚用它，我真的对皮肤有的越变越好。方便一个案例，空瓶养皮的新方法。来，防晒，先说缺点，上脸质感会有点粗糙，肤感没有那种建议说上的化学防晒那么好，但是用两个优点征服了我。第一，福润痘和闭口对我这种瑕疵肌来说是重中之重，90%的防晒作用在我的脸上都有一只丢丢的闭口，那是少见的10%。第二，附加值，物理防晒会显白，来的时候他家防晒粉饼我就直接可以出门。粉干敏豆姐第二款超爱，本来原计划是要跟你们分享另外一条面膜，但临时计划上了它。其实昨天我拍了5个妆面，卸了5次妆，指的脸火辣辣，晚上敷了2次，早上又敷了一次我的原定面膜，都没有拯救好我的脸。把它翻出来之后，那个脸就终于盘活了。在晒伤和极度敏感的情况下，不管任何膜布对脸都是有摩擦的，还得是涂抹面膜。敷多久，它给你降温多久，洗掉之后它都不在脸上了，脸还是很冰很凉，感觉在脸上罩了一个持续工作的空调。积雪草、海茴香、角鲨烷都是下火的料，东西很常见，但它肤感和长效的凉感是没有什么别的品牌替代的。出差水土不服或晒后皮肤出问题怎么办？来，可肤美胶原棒，他们家专注修复这一件事情，刺泡的形式可以让里面的成分干净、卫生又鲜活，挤在脸上，轻轻推开，感受脸被滋养、被呵护，咕嘟嘟喝水的感觉。如果你刚晒完太阳，脸特别红，就用这个胶原棒，再配神秘博士这个面膜，太红镇定修护效果超好，让你的脸蛋宛若新生。刚做完光电降温、纹身修复，最近这个 Clove 抗氧胶原片，之前跟你分享过，这个是升级版，它的胶原蛋白能为我们肌肤里面胶原蛋白更好的辨别和吸收。他们对胶原蛋白的理解和运用，在市面上很难找到。能够超越他们。然后93这个牌子在我心目当中就像是有白名单，一句话总结，吸收极快的猛药伴侣，有 B5 加持但完全不粘，晒了、敏了、红了、长丢丢了都可以用，简单舒适有效，还要什么自行车。